刚才樊大姐给我们展现的，你看到了。那你有什么爱好呢？绝活就是跳钢管舞。钢管舞？钢管舞？那年轻人跳的，人家九零后，哗哗哗哗哗。您刚才看见那个樊大姐的那个模特秀了吗？我看见了。您觉得她表演的怎么样？她跳得挺好的，我看她走得挺不错的。挺不错，但您要知道，您在她后头出场哦。压力巨大，咱们要拿出真功夫来了。就是刚才他的表演精不精彩？这，我可以说，刚才如果小冯老师不介绍背景，仅仅你在钢管上我所看到的，就是一个充满青春活力的九零后年轻人。谢谢。特别你那个下叉，太难了，68岁了。张叔叔，您是什么时候开始学习这个钢管舞的？13年开始学的。那个劈叉，我们都知道，从小要有舞蹈功力才可以做到哦。是的，我还没有跳钢管舞的时候，我在健身房锻炼身体。健身房锻炼。一般都是跳舞，跳民族舞啊、沙子舞，我都跳。